大家好，今天要聊的话题可能会彻底颠覆你对古代的认知。通常我们提到古代女性，脑海里浮现的关键词多半是养在深闺，没有地位，人生被安排。但如果把时间轴拨回1000多年前的唐朝，你会发现一件极其不可思议的事：赚钱、独立、爱得起放得下，这些现代思维同样也是唐朝女性展现出的大女主三观。你可能会问，凭什么？是什么支撑着她们拥有这种超越时代的洒脱？答案背后的逻辑只有一个字：钱。古代女子大门不出，哪来的钱？这就是唐朝最厉害的地方。唐律写得清清楚楚，女性拥有独立财产权。不管是从娘家带来的嫁妆，还是婚后自己赚的钱，唐律明确规定，这就是女性的个人私产，夫家无权动用，分家也轮不到他们。这是古代少数以国家律法形式明确保护女性私有资产的条文。这意味着什么？这意味着唐朝女性拥有随时撤退的底气资本，不需要为碎银几两忍气吞声，委曲求全，钱袋子完全牢牢握在自己手里。唐朝还有户爵继承规则，如果家庭没有男性子嗣，未婚女儿可合法继承父母剩余家产，已出嫁的也能按律法分得相应份额。有了这些底气，长安街头自然就成了女性的创业天堂。你看东西两市、酒肆、染坊，经营者里不乏女性掌柜。先说才女薛涛，脱离越级后直接做起了文创。她设计的薛涛间，在当年是风靡全国的爆款，靠这门手艺赚得盆满钵满。唐国史补记载了一个叫于大娘的奇女子，造万石巨轮垄断整个长江的航运生意。富甲一方4个字用在她身上，是实打实的商业传奇。更绝的是，唐朝还有一种职业叫女官，也就是女道士。别误会，她们可不是去庙里扫地烧香。古代规矩这么多，女官们却可以称得上自由职业者。为什么这样说？因为在唐6典制度下，女官可自主处置个人财产，自由往来各地，不受宗族与家庭管束。你看于玄机，她把自己的道观经营得风生水起，简直就是当时长安城最顶级的共享办公沙龙，聚集文人名流谈生意，吟诗作对，热闹的不行。所以你看，唐朝姐姐的搞钱手段真是花样百出。搞定了钱，底气有了，她们的生活状态又如何？用2个字形容：肆意。唐朝女性活得比我们想象中要大女主的多。首先是审美，她们不裹小脚，不搞什么白瘦幼。大唐以健康丰腴、饱满舒展为美，是女性对自我意识觉醒的直接表现。她们展露自信曲线，穿上大胆的弹领装，甚至胡服。这不仅是穿搭，也是态度。我的身材我做主，我的装束只为取悦自己。他们还把这种肆意直接带到马球场上。当时的女性可不是在场边加油助威的啦啦队，她们挥杆策马，速度胆识与男性相比分毫不让。你可能会说，那只是贵族吧？不，这其实是全民风气。开元天宝遗事记载，长安的姑娘们自由外出游玩、赴宴交友，
不受男女授受不亲的礼教束缚。而当他们放下球杆，转身又能成为文坛翘楚。《全唐诗》中收录100多位女诗人的诗作，她们读书识字，吟诗作赋，从宫廷贵妇到民间才女。唐朝女性的话语权实打实建立在文化修养上。现代人或许还在焦虑中伪装着松弛感，但唐朝姐姐们的洒脱来自那个包容一切的盛世，手里有牌，心中有底，一种真正的自信。最后，我们来聊聊他们对婚姻的态度，这绝对是整段历史里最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地方。首先，我们得知道，在男尊女卑的时代，离婚向来是男人说了算，也就是所谓的休妻。唐律写得很直白，若夫妻不相安谐而合理者，不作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夫妻感情不和，协议分开，官府不追究双方任何罪责，这让当时的女性多了一条逃离不幸婚姻的退路。如果你觉得唐代律法允许双方和离已经足够惊讶，不妨看看敦煌的放妻书，一别两宽，各生欢喜，不见争执谩骂，没有互相诋毁。文书约定女方取回嫁妆，男方另给补偿。还有唐朝对改嫁包容度极高，公主2嫁、3嫁屡现不鲜，民间改嫁也是常见选择。韩愈的女儿就是守寡再嫁。客观来看，唐朝的婚姻并未实现完全自主，仍受限于传统礼教和丈夫的意愿，与现代观念有着本质差异。但在男权垄断的时代，能做到一别两宽，这份勇气显得弥足珍贵。你看，当现代人还在为婚姻内耗纠结，唐朝姐姐早给出满分答卷，那份拿得起放得下的洒脱，或许才是我们最向往的真正的自由。历史兜兜转转，这份底气从未过时。我们常说，只有当文明足够开放、足够包容，个体才能活出最真实的生命力。唐朝给予的，或许就是这样一种可能性。感谢收看，下期继续。